大家好，我是虎科网天一，今天是我们的 PR 系列课程。今天带大家简单的了解一下我们 PR 软件当中关于字幕的一些属性和基本知识。我们知道 PR 是制作影视后期和视频剪辑的一个软件，而字幕呢是我们关于影视后期和合成呢最常用的一个特效。所以呢，关于字幕呢，在 PR 这个软件当中是比较重要的一个章节。我们也会用比较多的课时来进行这个讲解。首先带大家简单的了解一下关于字幕它的一些基础。我们建一个序列，当有一幅画面或者是一个动画的时候，我们有时候会给它配上字幕，是吧？这个字幕是如何形成的它有哪几种类型我先给大家简单介绍如何新建字幕。有几种方式第一种是在这个新建项当中有一个字幕选项。但对于我们初学软件的同学来说呢，我不建议大家在这里进行字幕的新建，因为这个呢是一些参数的设置和字幕，它设置比较复杂我们在后面课程当中给大家再演示。对于新学软件的同学呢，其实之前在这个新建项当中有一个叫做标题的选项那个选项更适合新建字幕，但是这里呢它去掉了新改版的这个去掉了。然后在之前的老版本的软件当中，在这个菜单栏中也会有这个字幕的一个单独的选项但现在也去掉了。我建议大家怎么来新建字幕呢？更直观呢，在文件这个菜单栏中，然后找到新建下边有一个旧版标题，大家看到了吗？我们点击这个来新建一个字幕，然后这时候我们会给字幕的一个范围字幕这个框的范围进行一个定义，我们一般来说默认可以了。当点击了它，我们会发现出现一个大的列表，是吧？这样一个显示的列表。而这个列表呢，对于我们新手同学来新建字幕呢，我觉得更直观一些，因为大家很多的属性也好然后参数也好，预览也好，都可以直观的看到。首先我们看一下，在这个旧版标题属性当中旧版标题属性当中有这样一个，首先是我们的画面，是吧？首先是我们的画面。第二，它有两个好像白色的边框，这两个框是什么呢？其实就是我们的安全范围。什么意思呢？就是如果我们字幕在这两个框外边的话，一般来说字幕就会显示在画面外了。我们一般来说最好把这个字幕输入到这个方框之内，这样才能保证我们字幕是显示在画面之内的。这是一个安全框，告诉我们字幕添加的范围从哪里到哪里。然后字幕有几种类型给大家一一看一下。字幕类型如何选择呢？在这里左上角这里有一个上下箭头的这样一个选项，我们点击一下，我们会发现有几个字幕类型：静止图像、滚动、向左游动和向右游动。其实它分三大类静止的字幕、滚动的字幕和游动的字幕只是游动方向不同，这两个是一个。静止图像是什么的意思呢？当我们点击确定的时候然后我们再输入一些字体比如说随便输入虎科网 PR 教程。好，当我们选择了之后，然后我们给它改一下字体的大小改一下这个字体的种类文字的种类等等，随便改一个文字的颜色我们可以改它，让它显眼一些，改成红色。这个时候我们输入完了字幕之后呢，我们把这个标题关闭。关闭之后，我们会发现在项目选项当中多了一层，叫字幕，是吧？多了一层叫字幕。这个字幕我们拉上来，我们会发现刚才我们所输入的这个东西就在这里这是静止字幕。静止字幕是什么呢？大家应该很熟悉无论我们怎么播放播放的时段呢，这个字幕始终出现在我们的画面上方。这个多用于关于这个英文译制片，是吧？它的这个字幕，在他们在说话的时候，我们底下看一下中文字幕，他说的是什么意思。这个多用于译制片的这个形式这是中文这个静止字幕。然后我们要更改字幕的话，我们直接在这个图层上在这个项目当中点双击它的素材，我们就可以对它直接进行更改了。这时候我给它换个类型，滚动字幕，我们点击确定。这时候我们关闭，
然后我们再播放动画，播放预览的时候，我们看它为什么不会变呢？并没有变啊。这个时候我试一下啊，我给它这几个字我进行一个复制 ，Ctrl 加 C 复制是吧？然后我再多加一行 ，Ctrl 加 V， 再多加一行 ，Ctrl 加 V， 再多加一行 ，Ctrl 加 V， 我给它多来几行，然后往下放一放。这个时候我再关闭它。这个时候，然后我再播放这个动画的时候，我会发现这个字幕开始动了，由下往上进行滚动。为什么刚才我设置一行的时候啊？我设置了一行这个文字的时候，它不会显示这个滚动的效果。是因为我们在字幕的这个滚动字幕的这样一个形式下，无论它是什么形式啊，我这个文字可以完整的显示在屏幕上方的时候，我们现在只有一行，这个字幕是可以完整的显示在屏幕上方的。这样它完整的显示在屏幕上方的时候，它是不会有动效的啊，它是不会有动效的。只有这个我们显示的这个文字啊，不能完整的显示在我们这个安全框之内。现在它是完全在这个安全框之内啊，你看它几乎不会动，对吧？没有什么效果。只有当这些文字呢超出了这个安全框范围，或者是因为是滚动，它所以是从下向上进行一个动画，是吧？只有当这个文字有足够多的行数，哪怕是空格行都可以啊，哪怕是空格行都可以，因为它这个字幕是按照整个这个边框范围进行计算的。我们这里多减几行，只有第一行文字，下边呢都是空白啊，这个也是可以的。然后我们把它关闭的时候，我们再用它进行显示，它也是可以进行移动的。所以啊，在这里就跟大家说了，如果你只有一行文字，并且完全在这个刚开始我们所说的这个安全框之内啊，你做任何动效的这个字幕，它都是不会有变化的。然后这样的一个从下向上的这种滚动字幕用于什么呢？多用于我们这个影视剧完了之后，它后面会出这个演员表啊，还有导演组了，或者是剧务了、场务了，这个后期字幕，对吧？会出一些用这种滚动字幕的效果比较多。还有一种效果就是这个滑动字幕，向左游动啊，游动字幕。游动字幕是什么呢？当我们如果它也是安全的显示在这个安全范围之内啊，我们关闭的时候，我们做动效呢，其实它也是不会出现一个运动的，看到了吗？它还是原地静止在这里。只有当它字幕足够长，我随便给它啊，它是字幕很长是吧？这个屏幕当中放不下的时候，这个时候我们再播放，它才会有一个啊从左向右的这样一个滑动，是吧？所以我们设置字幕的时候一定要注意啊，静止字幕就好比一张图片似的，会贴在这个我们的整个素材上。滚动字幕和滑动字幕呢，都需要超出它们上下和左右的范围，才可以进行动效显示。或者是你干脆把这个字幕，如果做动效字幕的话，你刚开始设定好了文字的，如果是滚动字幕的话，你要把它拖在这个安全框以下，一行也可以啊。滑动游动字幕的话，你把它拖在安全框之外啊，也是可以进行显示的。不能让它这个字在这个屏幕当中进行一个完整安全的显示啊，否则它会不动。然后滑动字幕呢，如果大家常在网上下一些这个影片的话，它一般会在影头上，是吧？在这里啊，上面给一些关于这个版权声明的标题，或者是关于一些这个广告之类的啊，会出现一个滑动字幕。这三个类型的字幕是我们经常会使用的一个字幕类型，所以在这里呢，就给大家简单的介绍一下如何新建一个比较直观的旧版标题的字幕这个框，然后这个字幕有哪三种具体的类型是我们常用的
然后这3种类型具体应该注意什么啊？这是我们今天要讲的关于带大家认识一下关于字幕的这样一个基础属性。后面的课程呢，会给大家讲解这个字幕工具当中关于这些属性的如何编辑和它们的作用。好了，这节课的内容呢就是这么多，感谢大家的收看我们下节课再见，拜拜。